随着维多利亚长周末的到来，温哥华都会区大大小小的活动在各个城市举行。温哥华市喜事定大街上的夏季游乐场开放，是温哥华的孩子们不二的选择。同时，位于北温市码头区的船厂夜市开幕，也是家庭和年轻朋友们的必须打卡的好去处。大威德天天晨报，2025年5月16号周五，北岸空调问寒问暖，预计 BC 省今年夏天将会继续干燥少雨，电力供应将再一次依赖从南方邻居进口。据 BC 省水电公司的数据显示，本省能源主要依赖于水力发电。有时还可以出口多余的电力，但是年景不佳就无水可用的时候，就必须从华盛顿州和邻居阿尔伯塔省进口。BC 省的问题不是缺水，而是怎样更好地利用水资源。换句话说，在平时雨季时节，水源都白白地流淌进大海。夏天的几个月期间，只能祈求山顶积雪不要化得太快。好消息是，在 BC 省东北部地区已经建设了多少年的大水坝工程 Site C。今年夏天终于可以满负荷运行了，希望可以缓解省民的忧虑。据央视网报道，2025年端午假期从5月31日至6月2日，铁路端午假期运输提前延后各一天，方便旅客错峰出行。假期运输首日，也就是5月30日的火车票，5月16号起开始发售。社团简讯：北岸空调专业提供西北温地区空调热泵供暖及管道工程服务、检修服务、维护安装，免费上门评估。炎炎夏日的温哥华如何度过？今天就提前预约，计划清凉解决方案了。电话236-863-7766或者电邮咨询详情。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校营养素 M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。